那些胭脂色的香檳色的伸手可折的，段段艷遇處處有染都放在眼前，害怕採花天黑路遠，情願對路邊燈色眷戀。那些玻璃上的水晶雕的一觸即碎的，逐步逐步進佔世界通向沒有緣，地厚天高與寂寞難免，誰家有後院修補破損，燕尾蝶疲倦了，在偉大佈景下，這地球若果有樂園，會像這般嗎？摘去鮮花，然後種出大廈，層層疊的進化，摩天都市大放煙花。耀眼煙花隨着記憶落下，繁華像幅廣告畫，蝴蝶夢裡醒來，記不起對花蕊的牽掛。